重庆小面。又麻又辣，不用煮的，用开水泡一下就可以吃了。嗨，咱们今天吃小龙虾还有炸酱面，吃完可以给个小爱心吗？来一颗果冻。螺蛳粉。嗨，今天吃这些，吃完可以给个小爱心吗？先来一颗果冻。
到了吃面皮的季节了。一条酸菜鱼，又酸又甜的鱼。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嫩又辣的。这个麻酱面皮真的超级超级好吃。又酸又甜又的鱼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嫩又辣的。我是一条酸菜鱼，又菜又多鱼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嫩又辣的。我是一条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鱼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嫩又辣的。我是一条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鱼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嫩又辣的。我是一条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鱼。我是一只黄。还有今天吃泡芙还有炸酱面，吃完可以给个小爱心吗？今天吃的黄桃罐头。超解腻，很爽口。